各位先生、女士，午安，欢迎来到 Amazing 40。本频道将带领各位由大人成为一个白痴，极外温度为摄氏87度，航行时间约30分钟。世金人全体员工，小黑祥民大军，祝各位旅途平安，阖家健康，谢谢。我印象中，就是如果在机上被搭讪的是被阿北搭讪的，就去美国，然后那时候要先飞到安哥拉治嘛，然后才能进美国本土嘛，因为那个时候是911过后没几年，然后就有一个阿北，他就是住在阿拉斯加，然后他看我在看窗外，然后就是因为快到了，然后安哥拉治的景色非常非常的漂亮，然后我就看到有点入迷，然后那个阿北就跟我说，就用英文跟我说，因为他是美国人，他会跟我说，很漂亮哦，我就说对啊，然后他就开始跟计程车一样，开始话匣子在那边讲了，就说什么我平常在这边，我是安哥拉治的人啊，然后我在这边啊，我都会跟孙子啊看那个鹅在飞啊什么的，我就觉得好无聊。但大军，你那一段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觉，就是你知道，就是有的时候奥斯卡最佳剧情片、影片、电影有没有？哦，对。然后如果是那种很文艺的，就是很感人那种大河恋那种，就是的那种片子有没有？你那种就会作为一开始的开头，然后你一定不是主角，你就是一个打酱油的，就是你知道他一开始就在飞机上有没有一个 young man， 就是看着我的家乡 ，look my hometown with the hope， 就是我知道他的独白，然后他是整部戏就是他在讲故事给我听。对，就是他对他来说他是要回家，可是他身边的这个 young man 眼中却对着他的家乡吐露出无比的期待，然后他就会以他过来人身份这样说 young man you make me remind my young age 什么的那一类的，就是这口白就当属摩根费里曼莫属了。对，就是他，然后就是那个，你知道，就是那个刺激1995最后那一段他的独白那种，对，Shawshank Redemption， 他就说你让我怎么 David Rowe always make me remind my golden age， 就是那一种的，他让我回想起我所有的年轻岁月，然后后面就有一个悠扬的音乐就开始倒叙法，对，悠扬的音乐，对，好精彩哦！你的那个搭讪跟富斯汉那个只求男女欢爱的是不同的等级，是不同的等级。我的是泰国那种喜剧小品啊，我这个是奥斯卡最佳影片的那个等级，然后你那个是喜剧类的，真的喜剧类就是轻松爱情喜剧类。通常富斯汉的那个故事如果是喜剧类电影的话，就不会在那里就结束，就是他们还会有第3次相遇这样子。什么爱在微航起飞时，对，爱在曼谷降落时，这样。爱在安全门前。比较是走一些就是你知道最后大丈夫那种路线的话，就是茜蓉会遇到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然后还会被误会成是人妖什么的，然后但是小黑会一路营救他这样子，对，还是一路营救他。对，哔，我自己做营销，你不要让他太开心了，让他太开心讲起这个。你说一路营救吗？对，不用再重复了，我总之都会剪掉。就是那边都是轻松爱情喜剧，然后对会有一些小误会，然后那边就是罗根费里曼等级，你知道，就是那种。被你们一讲，我突然觉得这件事情蛮不错的感觉。史诗情怀有没有？史诗情怀旁边就会有一个慈祥的老者，就是他其实观察，他说。就是你知道，你想象一下是罗根费里曼的声音，他就说：“我观察着 David 看着我家乡的侧脸已经好几分钟了，他丝毫没有察觉。但是我从这个年轻人身上，我重新的让我回想起了我当时对家乡也是有着同样的热情，很感人，有没有？
或者另外一种版本是 David 他是一个什么自私啊傲慢的年轻人，然后对，开始镜头我上来的时候，我就是对空姐很不礼貌啊什么的啊，这个都本来就应该要给的，你在干什么？然后之类的，然后他说小妹，你很会，对啊，然后到结尾的时候，我就完全脱胎换骨。真的有这个路线，就是你超级不耐烦，然后对，因为911的关系，你变成直飞，然后你就说什么为什么我要降落在这个 fucking pro location 的那一类的？对，你们这些乡巴佬 fucking pro Anchorage。对，他就是说什么这里有什么？这里有个像样的 bar 吗 ？Come on， 他说我吃晚餐都选1星的，你知道吗？就是在飞机上一直碎念，非常 grumpy。然后事业超成功。如果你有看过尼可拉斯凯奇有一部那个什么扭转奇迹，你知道吗？就是对，就他就事业超成功，然后就一直抱怨，然后你旁边那个摩根费里曼，我们已经指定要他来演的这样子。对。然后他的声音又会出来，就是前面还是一段可以套用。他说 Young man, you remind me about myself 30 years ago. let me tell you a story if you have time. 就是这一种，你知道吗？然后我还会说我很忙，我要睡觉，我只给你20分钟。哦，对，就是我看起来像有空吗？就是 what advantage I can get from your shooting story， 就是那种你知道，对。然后那个摩根费里曼就会很冷静的说，怎么你会知道 ，you will know it's worthy， 这很值得。哇！然后接下来就又开始了这样子，我觉得这个比第一版更有魅力。哇，小米好会讲。如果是金主的话，我已经决定投资了。投资，我已经决定出资了。这一集应该要上 YouTube， 因为你的肢体动作也还不错。对，没有录影没有用，就是我们可以 hashtag 摩根费里曼。就是那个你知道在 Twitter 上面你可以直接发给他，就是 Hey Mr. Freeman 好尊称哦，这样子。We have some plan for you 对啊，这个脚本听起来很动人耶。哇，谢谢你们把我那个平凡无奇的故事变得很励志。没有很平凡，你一开始讲的时候我就已经觉得其实挺感人的。对 OK， 我们都有飞机小故事了，香明你有吗？我整个相形见绌耶，我根本就没有什么。可我的有一个很烂，因为你知道旁观者清，就是就像大军刚刚觉得自己的故事其实不有趣，可是我听起来我就觉得说它是一个非常有发展空间的故事。而且你刚刚讲到我有点起鸡皮疙瘩，你知道吗？你就是这么感人，对不对？我这么伟大的剧情的那个参与者，伟大的航程，你知道吗？尤其是搞不好他在跟你讲的时候，他背后是有一个感人的故事。对，就是他其实是已经在异乡，已经好几年没有回去了，这样子。对。然后他就发现他跟你要回家的心情截然不同。Young man, let me tell you my story 。而且到就是抵达的时候，我就打个电话，马上就把纽约的那个会议 cancel 掉。对。如果而且就是这个时候制片单位，假如我们是3个创作团队要缴剧本的时候，制片单位你知道华纳公司心里又抽烟了。没有不用心里抽烟，可以真的抽烟。等一下又没有在飞机上，可以真的抽烟，抽雪茄。就是你知道高层有机会决定这个影片的走向，他觉得说如果是要挑战奥斯卡得奖影片，然后他就说一定要摩根费里曼吗？我比较 prefer 那个安东尼霍普金斯，这样就是对，就是目标在他们想要走的方向。如果是走一个纯得奖影片的话，就会是一个很纯男人回故乡奋斗的那种系列。可是如果今天他是一个要走一个比较是爱情文艺路线的话，这个故事一定会关系到，就像刚刚大军说，他一下飞机就马上订了回程的机票，要追回他女朋友那一种，有没有？对。
对对电话打过去，然后就 I miss you so much， 然后还想要哭这样子。对对对对对对，就那一类的。然后那个如果是那种圣诞节会看的影片的话，就可能刚刚摩根费里曼，可能摩根费里曼就会比安东尼霍普金斯合适，因为摩根费里曼稍微商业一点，然后他就会说，他就会很帅的说 "Good luck, man"， 就是那一类的，说 don't be like me, miss my love in 20 years ago， 就是不要像我一样，当年失去了爱人，就说你不会是我的。Good luck, man， 就是你知道，然后你就已经在机场飞奔，有没有这样子？他说什么多少钱都可以，我要最快的一班 ，Back to New York， 什么大吼这样，在柜台，太感人了。但中间那一段就是华纳公司高层，就是中间那一段到时候再补啦，我们边拍边看，就是抽雪茄有没有？反正就先定掉，它到底是得奖影片还是圣诞节，你知道商业片这样子。我刚刚在想说，如果这是华语片的话，对，有谁可以胜任摩根费里曼吗？对，摩根费里曼跟罗家军放在一起，的确是就是蛮突兀的。等一下，你觉得剧本真的要演的话，男主角我们会选罗大军吗？我们如果都已经是你知道，我们如果是一个热门的剧本的话，我不能要求是 Ryan Gosling 之类的吗？哦，因为我刚脑里有那个画面，我想说，如果是华语片的话，谁是华语界的摩根费里曼呢？难道就是金士杰老师吗？我刚也是想金士杰，金士杰超好，超可以。这些人的人设怎么那么鲜明啊？就是我刚也是想金士杰，就是 old wise man。对 old wise man。金士杰是我的第一人选，我比出双枪手势，金士杰是我的第一人选。我没有想别人，真的，我刚脑子里第一个就是金士杰，不做第二人。金士杰超可以。讲金士杰之前，我觉得我们三人团队有一件事情要先讲一下，我没有答应男主角要让罗大军来演，你凭什么说什么？你觉得要谁可以跟罗大军搭？我没有同意要自编自演。我可以让邱泽演我啦，可以啦，可以。邱泽哦，还可以，我懂。罗大军这是一个 good choice。你觉得吴康仁怎么样？吴康仁也不错，也蛮好的。关键是你的这个角色，我们到底要定调在他是一个多暴躁的人，就是我们可能都只能叫来面试一下，看谁能够演的，只好试镜了。对啊，看谁能够。今天是冒犯的巅峰。我们没有冒犯他，但是我们要 hashtag 他，所以我们今天还要多 hashtag 这两位。不冒犯吗？他们两个包含金士杰老师，他们三个什么开来试镜，凭什么？你那什么啦？是什么镜啊？是什么镜？对啊，邱泽听起来超生气的，前面那什么烂脚本，还要我演一个很暴躁的青年人，烂透了。金士杰，我没有想到其他人了。是哦，吴念真没有办法吗？吴念真哦，我觉得吴念真都会多少给我一点点说教的感觉。哦，我懂你的意思，我懂，因为那个角色要，我懂。因为那个角色要不经意间，我理解大军说的说教的意味，因为那个角色不能用力过猛。对，要温暖。对，温暖，对，就是温暖，对，温暖。然后他真的也是一副就是我反正就是 young man， 反正在飞机上你哪也不能去。Come on, give me a 20 minutes. It's worthy， 就那种感觉。现在已经是华语片了。哦，对不起，我好失礼哦。就我们没有办法，我们真的没有办法主题定在这边定太久，就是会就好像眼神会自己失焦一样。眼神会自己失焦是什么？华语片对，可是对啊，金士杰除了金士杰老师，我
暂时想不到别人，真的耶，好难哦。好难哦，别人很难。我们那个就是有时候看电影的角色，你会觉得说，如果说你一直有在看国片的话，你就会觉得说，怎么又是林美秀？可是你冷静一想，就是 OK， 就是好像也没有别人更适合演这个角色，或是怎么又是王彩华？然后 OK， 好像也想不到别人，对对对，会哦就是觉得我们的选择好像就这样子，对。对，好，欢迎观众推荐刚刚的故事，有比金世杰老师可以跟金世杰老师一起竞争试镜的，请提供给我们意见。好，谁会试镜啊？好生气哦，好生气。对啊，只是我一直没有往华语片想我满脑子就是如果是那个好莱坞明星的话，罗大军的角色是谁？因为我刚刚说因为我去的地方是美国啦，所以我们当然一开始就往好莱坞那边去想。对，所以对啊，你看罗大军的角色，现在年轻一辈的有谁？年轻一辈，你说好莱坞哦，但有点挑战，因为其实我们会不小心讲出年纪有点大的。我觉得如果在好莱坞，这个角色他应该会找新演员来演。对，不能失焦。不要让那个大明星去失焦。对，不要失焦，而且会更有说服力。对，那就先这样定案了啊。先这样定案，对啊，那就是假如我们是主创团队的话，我们在跟华纳谈的时候，你知道吗？就像当年的那个麦特戴蒙跟自己要讲麦特戴蒙，跟麦特戴蒙跟那个谁啊，班奈弗列克啊，就是心灵捕手，对啊，他们那时候在推脚本的时候，他们虽然是年轻主创团队，但他们有一个坚持，就是老师他们一定要让那个 Robin Williams， 对，所以我们去跟华纳谈的时候也是，我坚持一定要摩根费里曼，其他人选我其他人选我们可以让步。凭什么？然后他就会推一些新演员，有没有？他就会推一些新演员，就说那不然这个好，不然那个好了，这样。他就说因为那个卖给我们脚本的那群编剧，他们要求只有一个要求，就是一定要摩根费里曼这样。然后之后就会传为家谈，就是等到得了奥斯卡奖，对，得到奥斯卡奖之后，他们就是你知道会有那个幕后那个什么，你知道吗 ？Things behind， 你知道吗？然后就会聊，就说什么摩根费里曼是我们第一个确定的人选，因为我们一开始的写剧本的时候，就是以费里曼先生为原型的角色去出发的，这样子。费里曼先生，费里曼 Freeman。好，这是一个好感人的故事。在欢闹之际，我想到了一个有关于我的搭飞机极不重要的故事。搞不好又另外一部电影了。可是很小，我不知道这个。如果你们有办法延伸成电影的话，我只能说我们三个可以考虑改行。我觉得我们有那个天分，我们不应该埋没。我们不应该埋没我们的能力，这样。我有一次可真的很烂哦，你们要有心理准备，我是真的很无聊 ，very boring。放马过来。我做联航，其实我习惯，如果可以选位置的话，我习惯选走道，因为很多联航飞机是真的很小，在欧洲甚至是没有3个位置，它就是中间一个走道。左边2个位置，右边2个位置的那一种。然后我那一次搭的就是这一种。然后我是坐走道嘛，因为为什么我喜欢选走道？因为走道可以走比较快。我是说像下 landing 之后，你就直接站起来，然后你也不用等别人，你就是直接站起来往前冲，你就可以走了这样。然后我就选走道。然后呢，有一个女的呢，就是她是坐我旁边，是靠窗，然后他在我入座的时候，他已经先到，我就坐在那边。然后我坐下来之后呢，他很年轻，然后他就一直扭扭捏捏、支支吾吾的这样子，对。然后我就问他说，不是，是他问我，他说我可以跟你换位置吗？然后我就跟他说不要，
就是我说因为他没有说原因嘛，对不对？我就说不行，我就说我 prefer 做走道这样，然后他就跟我说，可是他就快哭的表情的样子，他就说我真的很需要跟你换位置，因为我其实有很严重的惧高症。然后我就说哦好啊，然后我们就换位置了，就这样。Let's it 就这样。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是可以编剧下去啊。Let's it 这就是一个故事。你就是一个冷漠的人啊。什么？然后呢？然后去跟他换位置。不，我还是女的，可是那个惧高症要换成是男生，后面就会是浪漫爱情喜剧这样。哦，合理是这种吗？合理吗？对啊，可以。对啊，你看这故事，因为这故事真的我没有爆点，因为就结束了，他后面也没有发生什么在飞机上适应不良、大哭大闹、大吼大叫，没有。他顺利的换到走道之后，接下来整程都在睡觉。所以呢，他既然可以睡觉，然后他为什么不要一开始就睡觉？他就是换到走道他才睡着的啊。对，人类真的是很奇怪，自欺欺人。自欺欺人是就好严厉的指控，好攻击性的指控哦！什么啊你？好听一点叫仪式感，难听一点叫自欺欺人。好了，如果那位有惧高症的先生有在听我们的 podcast 的话，他是小姐啦，好小姐。是因为我们要卖给华纳才改成先生啦，就是又是幕后 behind the scene， you know the original story， 就 you know the origin story is actually is a young lady， 就是你知道他要大谈特谈。我想说故事这么无聊 ，we don't fucking care， 本来是男还女的。华纳就说：“他们真的以为什么都能卖给我们，是不是？”华纳好生气哦，华纳索赔，就我有注意到有一个 podcast 提到我们很多次，好像我们什么垃圾都会买一样。Freeman 应该也是华纳的吧？他之前不是演蝙蝠侠那一个叫什么啊？蝙蝠侠也是华纳的。阿福哦，管家阿福吗？不是阿福啦，演阿福那个我觉得也可以。哦，对，我知道。米高肯恩对不对？他也可以，对。米高肯恩他也可以哦。也是 All Wise Man。米高肯恩，对，也是 All Wise Man。那我们释出多一点善意给华纳，就是我们有2个弹性方案 ，Mr. Freeman 或 Mr. Ken， 就是Mr. Ken 也可以，米高肯恩先生或摩根费里曼，这2个都就是都可以，我们已经不能再让步了 ，OK？ 我觉得我们谈判大概到这边，如果你们再不能接受，我就要去谈跟米高梅谈了 ，sorry， 就是拽屁拽，去啊，你去谈啊，滚，有多远滚多远。对啊，你去谈啊。你如果不同意的话，那我们就要去跟漫威谈了，结果就变成超级英雄电影，什么东西啊？好糟。就变超级电影，好糟糕！就那个老人是可以变身的之类的。我觉得那个老人就是神盾局长，对，就会是神盾局长，对 ，Young man, you have some power, but you didn't know， 就是你不知道这样。你现在所有的暴躁都源自于你心里那股没有觉醒的力量。什么？是什么力量？对，超级英雄其实也都是有很多这样子的演法，都是这种套路啊。你就只是你本来以为你是一个暴躁的商人，可是那是因为你心中有一个潜能一直在躁动这样子。我跟你讲，你现在讲的就是 Iron Man 啊！呀！可他没有 super power 啊，他只是很聪明又超有钱而已。对，他其实本身的力量是来自于他的财富。对。然后那个飞机就是在降落那个，你刚说什么事？那个 fucking pro 那个没有了。哇哦，那是安格拉治，那是阿拉斯加的第一大城，请你尊重一点。OK，sorry，没有，我一定要解释一下，那是模拟角色暴躁的设定。我本人对安格拉斯
非常向往，非常向往，非常向往。我觉得是 amazing rich 好吗？跟完全是 fucking poor 的反义词 ，amazing rich，OK， 好。所以就是只是在那个降落前可能会发生一些什么意外，激发你的潜能。就是我们如果真的要改变去跟漫威兜手的话，要改写，要改写。所以要跟华纳这样谈判啊，如果你不接受我们米高肯恩或摩根费里曼的要求，我们随时可以改剧本转卖给漫威，他们已经出价3000万美金，你们自己看着办。我们的要求我觉得很合理，我只坚持摩根费里曼或是米高肯恩，还是要摩根费里曼硬要哪来的神经病？等一下，漫威里面的那个老人代表就是安东尼·霍普金斯啊，他就是奥丁嘛。对，奥丁，他的老人智慧代表就是有奥丁。应该是说，看你想要把影片走向怎样的风格。如果你比较想要走向比较 British 的那种冷淡感的话，我觉得你可以找安东尼·霍普金斯。就是你知道有些得奖影片，它是那个它的色调是很冷淡的，就是很冷清，然后又有一点点 creepy， 可是里面又有一点点哲理。那个就是安东尼·霍普金斯。可是如果你想要往商业片稍微靠拢一点点的话，那就可能是摩根费里曼跟米高肯恩。我觉得那个影片如果稍微调整一下调性的话，找劳勃·迪尼洛来演，说不定也是可以。我刚有想到这个角色，超广他戏路我刚有想到，啊、我刚有想到，没错。对啊，他是应该是可以驾驭的。男主角我突然有一个想法，那个星际大战的那个可以。安纳金的师傅不就是连恩尼逊？该不会说连恩尼逊可以演吧？然后影片会往完全一个方向哦。那如果是连恩尼逊演那个老人呢，那个飞机就一定会被一定会被劫机，就那个年轻人一定有什么诡计。对，哇，这个老者主导了这个电影的调性。我讲的是年轻人的那个角色，Adam Driver 啊，就是演那个开罗人的那个星际大战。我讲的是年轻人的那个角色。新的这3部曲。对，我说的是新的3部曲。对 ，OK。中文是怎么翻？凯罗人，对不对？凯罗人，对，我不知道英文怎么讲但是你们要有看那3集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他合适，因为他在里面就是一个暴躁的 young man， 就是对啊，是不是？对啊，因为他是莉亚的儿子嘛，但是他其实他崇拜的是那个黑暗势力啊。他不崇拜就是天行者这一块啊。这样讲到他老爸其实也可以演啊 ，Harrison Ford。所以应该让他们2搭，对不对？对耶。Harrison Ford 跟凯罗人。那这样好，我们假如华纳拒绝的话，我们就拿这个脚本去找迪士尼，你知道因为星际大战啊，对啊，星际大战也是迪士尼啊，对。因为然后就要跟他们推另外一个，他说我们其实跟华纳提过这个脚本，但是我们后来觉得你们手下的资源其实比较适合，我们指定的是王小敏，我觉得我可以给你个称号。怎么样？你这个称号叫脚本蟑螂。你很过分我以为你要给我一些什么好听的，什么脚本蟑螂啊？为什么不是脚本之狼也可以啊？对，就最后2家都不买单，然后就最后去什么日本找东映啦，还是去香港找？不是啊，你们没有看好莱坞的谈判方式吗？就是要一副搞成自己很红啊，就是要去找迪士尼来说，我们跟华纳推过，他们非常有兴趣。对。可是我们最期待的那个 Young Man 跟老者的人选，我觉得资源是在你们家，我们指定的是 Adam Driver 跟Harrison Ford。就你们来说，公关上也可以造成星际大战之后他们2个2次搭配的话题，这样子。我连
公关企划都帮你们想好了。哇哦，对，整包3500万。你刚刚跟华纳说3000万，然后你到了迪士尼你就提升到3500万。对啊。然后就要跟他说，华纳对这个案子有兴趣哦，他们已经开4000万的这样子。对，但是他们没有办法满足我们在公关上的计划，我们其实还是想要走二搭的路线这样。其实现在是不是也可以找 Netflix？ 哦呀，对。呀，他们有自己的，对，还有 Amazon Movie 也是，哦，对，脚本蟑螂啊，我没有别的词可以形容我们，而且这什么烂故事啊，只有一个开头，对，烂事，但是你的这个行为其实又可以拍成另外一部电影，比较黑色喜剧，然后我们可以找昆汀·塔伦提诺来导演这样。然后那个男主角我就会也有人选。又有人选了。对，我也有人选。对，演 Batman， 但是不是 Christian Bale？ 对，双枪给你，双枪给你。他就是跟摩根·费里曼。因为如果要拍成比较黑色喜剧的话，你不觉得 Christian Bale 的气质很适合吗？他超可以啊，因为他有好几部片，像什么大卖空，他走的就是这个路线。对，就是又一个怪人啊之类的那一种，就对，然后他要演那个，然后另外一个他会有一个 mentor， 有没有？就他有一个人生导师，马修麦康纳，我不会让步的。又不让步，我不会让步，马修麦康纳。我就想你有一个编剧梦我有。然后那个脚本就会二卖嘛，就是说华纳就说我有察觉你们的把戏，其实我有一些认识的人在迪士尼还有 Netflix 这样。对，但是我对于你这个蟑螂的行为很有兴趣，你愿意把这个故事其实我们有兴趣的是那个故事，我就说我早料到你会这么说，我们的坚持是 Christian Bale 跟马修麦康纳。太好笑了！这一集的失控程度真的是，大军你一定觉得那个安哥拉的故事其实很无聊。因为我就觉得跟小黑那种爆点来比，我觉得我那个就是一个很普通的故事，想不到被你们赋予了生命，你知道吗？然后他生命之外他又是戏中戏，外面其实还有一个卖脚本的戏，就跟那个一尸到底一样。一尸到底我很想看应该很好看吧？一尸到底很棒，可是他其实评价很两极耶。我觉得我看他的说法跟那个一些介绍，我就觉得不管怎么样，我一定要看。我觉得就是因为我们可能都有接触到一点点就是写脚本的经验，你看完一尸到底，你会心里想说，这个写脚本的人绝对他妈是个天才就是。你不要爆雷，我等一下来看。没有了，就是只是说callback 上2集，好厉害哦！对，爆雷。一尸到底的故事里面有尸体，算是爆雷吗？我想应该不算。那个很难，一尸到底超难爆雷的，老实说超难。因为它很多就是脚本的巧妙，对。我觉得一尸到底要专心看 ，OK， 就是它是一个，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其实它没有什么特效，但是观影品质跟那个氛围很重要的，就是它如果你有去电影院看，香槟你是去电影院看的吗？不是，我不是。那个在电影院看，就是我这么多年看电影，第一次在电影院感觉到那种氛围，就是大家会沉浸式体验，你知道，那是一场闹剧，就是一场闹剧，会很多人说，看真的假的，那声音会直接骂出来那种，屁啦，对，然后大笑那种，对，已经很久没在电影院大家这样子了。我觉得可以在电影院看的话，应该是真的很棒，应该是真的很棒啊！我后面就是整个超吵的大家已经就是乱成一团了，对。Apple 有。可是要80块啊，租借要80。OK 的啦，值得 ，It's worth it。摩根费里曼告诉你，要免 ，It's worth it。OK。我摩根费里曼出镜啊，等一下来看。
今日热度最高。大概知道一点点剧情，然后我听到他那个架构，我就觉得还蛮天才的，就是他有这种想法。那个可能才是叫做写脚本的能力。我们刚刚勉强只有开头对，只有开头而已。接下来就是无止境的诈骗。我觉得我们这个诈骗的案外案觉得比较有趣，刚刚的那一段讨论会很精彩。对，你要跟华大说有兴趣，我才会跟你说后面的故事，这样子。你现在就说有没有？我觉得很可以耶，很可以耶。我觉得好莱坞需要这种故事耶，这种有点半传记式的电影。半传记？谁的传记？你的吗？传记的含量哪有那么高？谁的啊？对啊，在你的人生中大概只占1%不到吧？你讲什么你知道我们就很擅长谁的传记啦？放很多价值上去，有没有？什么东西啊？这一集我不知道你老公听了会 murmur 几次，太多需要纠正的。我觉得，因为我老公的 style 就是从某一个角度看，会是一种泼冷水式的好笑。就当我在说出马修麦康纳的时候，就是他一定会很冷静的说，我不觉得你有那个筹码可以跟他们谈到马修麦康纳。就他就是这种风格，你知道吗？就是你怎么会当真到要帮我分析我有那个机会吗？我了解。就是他可能会认真的评价说，米高可能会比摩根费里曼有机会，凭什么？凭什么？凭什么？你这样子对米高可能尊重吗？这样子都没机会好吗？这样你凭什么去评价这两个人？你凭什么评价说谁的试镜你比较邀得到？都邀不到，你不要再闹了。而且他是很认真的，会我们今天提到的所有人，我们都邀不到，连就是被你们说不行的吴念真，对，都邀不到。你是说连威航李倩蓉也没有机会，是不是？或是什么陈卓什么，连陈卓雄你都邀不到。心脏肿瘤科是不是？陈卓雄医师也许是今天最有机会。对，也许你还挂得到他的号。你们让我想到我在剪接时遇到最困难的事情，因为你看我们现在讲了2个半小时，对不对？可是我们又不小心的讲到了陈卓雄，你知道吗？他如果不剪在同一集，就会很可以吧？可以吧？很不好。但是问题是中间已经，你知道，中间已经曾经离开他很久这样子。那我知道跟听众说哦，如果你没有知道陈卓雄的话，你可以听上一集。你知道 Podcast 有个功能，对，它有个功能是你要选说，因为你到时候要上架到各个平台的时候，你要选说你是独立剧集，独立的一集一集，还是说它是像连续剧一样？所以这个就要写成连续剧，对不对？就是啊，从这集才开始听的朋友们，如果不知道陈卓雄先生是谁，就可能要回到上一集，我想大概8分52秒的时候，我觉得听完更火大，因为其实根本不重要。就是我特地为了解开这个谜团回来听那个，就他根本就是他们一直在讲陈卓雄，我觉得好像很关键，不然他们不会笑成这样。然后回去听就发现，哦，原来是泌尿科医生。然后等一下，心脏肿瘤科不对，是心脏科医生。然后听众超生气，就想说。应该可以跟他拉个赞助了吧？拉个赞助，是跟谁华纳吗？你说什么？但是陈卓雄啊。对，华纳只会生气吧？就是我觉得就未来假如有一天真的到非常红，华纳有影片要上映，你知道他们不是会找各个直播主或者是 YouTube 那个业配的时候，选到我们的时候就说，就会有人跟高层打小报告。他说我知道你现在觉得事实惊人他们很红，但我觉得可能要听一下他们早期的内容。然后高层震怒啊，就说这群人把我们当笨蛋是不是？觉得我们只会买垃圾，就
他们在某一集里面，就是整集都在诋毁我们华纳影业。然后那个小职员就会背锅，有没有被 fire 掉？这样为此事做出负责，这样子，对吧？是谁谈的案子 ？Michelle 谁？米秀平常的表现，我有看在眼里，但是这次这个真的是踩到地雷了哦。明天找 HR 跟他谈一下，就米秀就被革职这样子。对，欢迎来到成人社会的残酷现实。你说跟 Michelle 说吗？ Michelle 对不起，就是如果你们真的找我们谈的时候，我们会负起大人的责任说，确定要找我们合作吗？有冒犯言论哦，我们先说好这样。那有一天我们接到我们要自己管理好我们的那个，就是像接到华纳的时候，我们马上就是去删我们的影片，马上删。对，然后不然就是要补录，就是把华纳的句子都剪掉，换成迪士尼影业之类的这样子。对，然后重听的观众就会觉得说，刚刚那段是不是有一些剪接的痕迹，听起来有点顿顿的，就那种是我先生那种观众有没有？是我错觉吗？跟上次听的时候好像不太一样。对曼德拉效应出现了本集第一次的知识点。对，我怎么记得之前听的时候明明就是讲华纳，然后网友就会讨论说，对啊，就是我当初也记得是华纳啊。他们消遣的是福斯吗？我没有印象啊，就是我怎么记得是华纳？但是我还是不小心有一个知识点的吧，太棒！你说曼德拉效应吗？然后我先生此时又会 murmur， 不是说好是知识点吗？3个人没有人要解释什么是曼德拉效应吗？就看起来大家都知道，就不用解释啊，又没有人提出疑问。有兴趣的观众朋友去查一下，很有趣。曼德拉效应，那对曼德拉哪个曼哪个德哪个拉，你自己心里没点谱吗？一定知道那3个字，自己去查。对，去 Google 啊。对，不可能是别的曼、别的德、别的拉，就是你脑中浮现的那3个曼德拉就是了，这样去查。曼德拉，好，还是不讲，太难讲，因为这一讲要讲1小时，我们不能讲曼德拉。关于曼德拉效应，我们再另外特地录一集来给各位说明。对，老高，我们可以下集的时候再讨论。